清洗完以后呢，咱们就开始回装了。怎么拆怎么装就可以了，记录这个顺序。现在安装这个机头底座，现在安装控制面板，控制面板把端子从这个中间穿过去。安装前出风口，现在安装两边侧板。侧板所有螺丝全部固定好。最后我们开始安装机头。装上机头以后，把所有的端子全部连接好。左右各有几个端子，把所有端子全部连接好。安装端子盖板，固定好机头螺丝。现在全部回装完成，咱们现在那个插电，然后试机。试机一切正常，今天所有的这个拆洗过程完毕。